奶奶，您这瓶子是不要了吗？不要不要，赶紧拿走，哪来的小乞丐。奶奶真好玩，我也要玩。我家宝就是聪明，快捡走吧。奶奶谢谢您。你看这小乞丐整天就知道跟在人家后面捡垃圾，真没出息。就是没出息。奶奶给您。哇，谢谢你小朋友，谢谢谢谢。不用谢奶奶，举手之劳。哇，这车好酷。奶奶，我想坐这个车，你快给我买。爸，这车可贵的没边了，奶奶这辈子是肯定买不起喽。奶奶你看。奶奶谢谢了。